给大家看看我跟我们家妞妞今天中午吃什么啊？今天又是周末，然后呢，我一早上出去代购了，也来不及做饭了，所以我刚刚在市区这家店里面买了小笼和那个馄饨回来。这个是鲜肉小笼啊，鲜肉的小笼一份是4个，这个呢是他家的荠菜鲜肉大馄饨，很好吃的。我们家妞妞是每次去必吃，我每次出去的话也必吃啊。这个呢是我刚刚在夜市河买的那个蝴蝶酥，这一片很大的，对吧？他家的点心全部都是现做的，我带回来一片，等会给我们家妞妞下午做作业的时候饿了可以吃啊。他家的馄饨，然后鲜肉小笼，还有汤团，他家汤团呢只有2个口味，一个是鲜肉的，一个是那个芝麻的啊，也很不错，很好吃的，我去也是必吃的这几样。还有一个锦孝馒头，我之前都没有分享过的，过2天呢我给大家分享啊，很好吃，我现在赶紧来吃的，马上凉掉了就不好吃了啊。妞妞赶紧吃，我们家妞妞啊，这10个馄饨啊，一会儿就炫光了，她超级喜欢吃他家的馄饨，她说妈妈你赶紧拍，拍完了我要吃了，吃吧吃吧吃吧。鲜吧，鲜吧，鲜吧，很好吃的。我也喜欢吃他家的菜肉的啊，比较经典的。还有虾仁跟鲜肉的也好吃的啊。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我这个小笼，咬一口啊。看吧，汤汁多不多？鲜肉的。那皮呢？它的皮呢刚好是不厚不薄的那种，刚刚好这个皮厚度。汤汁都流掉了。里面的鲜肉呢，馅儿也是蛮多的，是不是？看到吧？这个如果是一出锅就吃的话，口感更好。因为我刚刚从市区再骑回来，又耽误了几十分钟，所以有点凉了啊。但是还好，里面的这个汤汁呢还没有凝固，因为天气热了嘛。流掉了，不要再喝。哎呦，你不要把汁流下来？对，你的汁口就跟你吃生煎是一样的。对，那个口永远朝上，你看你汁水全流掉了。没事，等我喝点。